进行内部比稿，选出镶嵌部夏季的主打产品。小于总，你也给点意见。好。那个，我说两句。这次咱们内部征选的优胜作品会纳入咱们慧心系列夏季新品系列当中，然后一并推出。一会儿大家认真的把自己的设计理念跟小于总好好说一下。小李，从你开始。这次设计方案呢，我设计了3种不同的设计方案图，请大家看一下。高姐，你别发了，今天这个会议你也参加一下，学习一下。小于总，经过我们大家的初步讨论后呢，我们挑选出了这件产品。这件产品呢，我们改变了平时手链的那种扁平式的设计方案。我们呢设计了一款立体的新型挂坠。这个挂坠呢挂在手链上，无论你从任何一个角度看，它都是一个完整的桃心。这个概念还是受高慧小姐的启发的。你们啊，还是要被我骂一骂才能出成绩。小尤总，你来评价一下吧。手链的挂坠儿确实别出心裁，真是重量级的设计。你4厘米直径的挂坠儿不算宝石，已经很重了吧？成品打样出来要20克，你考虑过重量吗？啊？这个你是要给顾客举哑铃吗？我们的顾客需要的是物美价廉、简易穿戴的手链。你20岁的时候会买这种手链吗？啊？董事长要看慧心系列所有产品，到现在一个打样都没做出来，连我都收到厂长的投诉。你们怎么回事？那个于总是这么回事，因为现在嘛，大家都忙着这个夏季新品的系列，都忙着设计，所以那边就耽误了。设计部门不单单要画出漂亮的图纸，你们还要盯着自己的成品完成。以后谁设计的作品谁去盯，听不听见？是，好的。我要下周看到成品。我倒要问问你，你工作到底做了些什么？我让你去盯工厂，结果呢？样品在哪里？是设计上面。我的设计不会有问题，有错的只可能是你还有工厂打样的工人。高姐，我给你3天时间，如果3天时间样品还不出来，就别来公司了。好的，我再去和工艺师好好沟通一下，尽快让工厂完成打样。你记住你今天说的话，如果3天之后样品再不出来，你知道该怎么做。如果无法按图纸做出样品，我当然知道该怎么做。呜！起来啦！怎么这么早？工厂那边有点事情，所以我要早一点出去了。我以为找个女朋友跟我一起上班，哎，谁知道她上班比我早，下班比我还晚。那当然不一样啦，你是上级，我是下属，怎么可以和你作息一致呢？那你记不记得今天是什么日子啊？什么日子啊？我的生日早就过了呀。你的生日也还没到啊。相识纪念日也还没到啊。那到底是什么日子啊？是我们重逢100天的纪念日。哦，这你都能记得呀？我当然要记得了，这么重要的日子，你脑子里只有步骤。我错了，
那我下次会在手机里设置一个提醒，保证200天的纪念日我一定会记得。好了，去吧。但是啊，今天晚上不许加班，把时间给我留出来。好了，我真的要走了，晚上见。晚上见。拜拜。这3天的时间已经到了，看来高洁是打不出样来，现在都不敢来公司了。我就没指望他能做出来，只会嘴上说说，没有真本事的人我见多了。总算解决了一个麻烦。人事那边怎么处理，你知道呢？您放心，辞退信呢我早就准备好了，下班之前我就给人事部发过去。既然工厂那边的人没有能力，我的彗星系列也不想被那群不懂工艺的人瞎折腾。你叫上于之于毅，等下我们一起开个会。好的。妈，您看看，这都是苏军组新出的样品，您觉得怎么样？这次的设计非常简洁，样品的这种细致部位的打样是重点和难点，不过完成的不错。老师傅们的手艺我还是非常满意的。师傅们要听您这么说，不用再回去重做的话，一定会松一口气的。行了，样品不错，你就赶紧安排生产，啊。他们虽然做的不错，但是这次可能不能用我们自己的工厂来做了。为什么？工厂的生产不是一直你在安排吗？工厂接了外面的订单啦？不是的，他们没有接外面订单，只是他们一直在帮镶嵌组在打样呢。镶嵌组打样才用几个人啊，不会影响到你们苏金组的生产的。我听说，镶嵌组的样品它的设计很难成型，所以前前后后一直在换工人去做。这个排班表一乱，我怕到时候会影响了苏金组的出货呀。这种工艺那么多年了，我们都知道是个什么样的设计呀？前前后后打个样需要这么多人，我也不知道应该怎么跟您说，要不然您去看看您就知道了。您也明白的，宇智的事情我也不方便多说。可是我总觉得设计部门跟工厂要相处得好，才能够双赢啊，是不是？喂，下午的会议往后推一下吧，我要去工厂一趟。董事长，这是干什么？都不去生产，在这儿要闹罢工啊？董事长，不瞒您说，这镶嵌组这个设计稿，我们试了好几次都没成功。您看，我觉得吧，这活我们是做不了。你觉得问题出在哪儿了？就新来那总监，姓高的那个，仗着自己是个高材生，喝过几年洋墨水，就觉得自己有多了不起，啊，不听劝还不说，
还每天一个劲儿在那儿催进度。今天我们大家伙儿达成一致了，这气我们不受，这活我们也做不了。他要觉得自己行，让他自己上。我们的意思是停工。大家别着急，冷静一点啊。王师傅，你跟我们瑞华合作这么多年，一直很顺利的。这次的难处我理解，可是你们停工了，能解决问题吗？影响了镶嵌组的进度，影响了镶嵌组的交货期，损坏的还不是瑞华的声誉吗？董事长，您说这些我都明白，我也不想损害瑞华的声誉，可这实在是做不出来啊。除非，董事长您看啊，这个是镶嵌组另外一个设计师的设计，我觉得经过他修改完以后，这个款式简洁雅致，而且工艺的实操性也提高了不少。我看这高洁啊，应该是镶嵌组唯一的一个明白人。那你为什么不把这个修改方案早一点拿出来啊？董事长，您想啊，唯一的一个明白人都被贬到咱们这儿来监工了，你再把修改方案拿出来，这不是等着被人穿小鞋吗？还有这样的事情？我决定了，既然工厂迟迟交不上样品，不如换掉工艺师。你想换外面的工厂？没错，通过比赛，我虽然打响了国内的知名度，但是大众是健忘的。如果我的产品迟迟不能上市，他们很快就会忘记。既然瑞华的工人技艺不行，那就找外面更有能力的人来做。换工厂不是个小事儿啊。不过你说的对，如果他们做不出的话，从商业的角度上来说，确实得换。只是现在找好的工艺师没这么简单。这个你放心，工艺师我已经找好了。可是预算方面也有问题啊。我们要找其他好的工艺师，就意味着我们要有额外的支出。我们镶嵌组刚刚起步，公司给的资金有限，我们得重新调整预算。总不能因小失大吧？瑞华这点钱都不肯出。好吧，那钱的事情我来解决，汇鑫系列绝对不能落后。你觉得呢？其实按理来说，工厂不会发生那样的状况。那些工艺师傅都是爷爷当年一手培养的，而且就算瑞华再难的设计好，他们都做得出来。这份日积月累的信任，如果突然换掉的话，你觉得董事长会怎么想？不是我们随随便便说换就要换，是他们的能力确实不行，打不出样品来。我相信董事长能理解的，只要我们3个好好解释，他会慎重考虑的。正是因为用了这么长的时间，所以大家都习惯了，觉得他们做的都是对的。正好通过这次机会来进行改革，凡事都有第一次嘛。再说奶奶也不是一个墨守成规的人。我觉得还是需要跟工厂沟通一下，毕竟苏金组跟他们合作了这么长时间都很顺利。我们镶嵌组刚刚开发新系列就要换工厂，怕有心之人就说我们能力有问题啊。什么意思啊？你是质疑我的设计能力吗？高慧啊，你就这么确定你的设计稿没有问题吗？董事长来了。董事长，您怎么来了？我是来看看你们镶嵌组的打样情况的。你们都坐下吧。正好王工今天来了，我倒想问问样品做的怎么样了。你就是高慧吧？我今天来就是想告诉你，你的设计很有问题，我们做不了。哦，什么问题啊？
是我的设计图不够精确呢，还是你们看不懂？你的设计图的确很精确，但是问题也特别明显。既然董事长已经知道了，王工今天也在这儿，那我索性把话说开了。瑞华的工人技艺不行，我们打算找外包的工厂来打样。外包工厂？你开玩笑了吗？我告诉你，我敢说，在这个市场上没有任何一家工厂敢接有问题的图。这是很基础的问题。我作为设计师，我当然知道作品要通过打样来实现。可我之前的设计是拿过大奖的，明明是你们不识货，还说我的图纸有问题。我不是到这儿来听你们解释的。设计和打样是一个互相成就的过程，不是互相埋怨。你们团队有更好的方案，你们为什么不采用？我们有更好的方案。于之，你是这个项目的全权代表，你没有把控好你们的团队，我对你非常失望。你把高洁叫进来。叫他进来。高洁，进来一下。董事长好。高洁，你把你的方案跟大家说说。原来的设计对于线条的要求过高，在实操中不便于呈现，所以我把它简单化了一点，也方便打样。这和我的设计理念完全背道而驰，你凭什么破坏我的设计啊？设计是可以探讨的，不要首先就否定人家的想法。我今天在这儿不想谈工艺和设计的问题，我想说的是，高洁是来推进这项工作的，作为你们就应该有感谢之心。董事长，我的设计稿没有问题，换一家工厂一定能做出来。设计稿连基本的样品都打不出来，更别说成批生产了。听说你在外面找外家工厂，到处说我们瑞华的工厂工艺不行。这些工艺师都是我带出来的。怎么，你瞧不起瑞华的工厂，或者说是你瞧不起瑞华，还是瞧不起我？董事长，高慧不是瞧不起瑞华，更不是瞧不起您，她只是太在意作品的本身。够了，设计师不光只是画一点漂亮的设计图的，你必须要懂得如何把它变成现实，变成样品，成批生产。如果我们镶嵌组的首席设计师不能任人唯贤，没有顾全大局的眼光，那我看我们还是要另请高明了。董事长是这样，您看，敢于打破传统，勇于创新，这不正是证明高慧是一个好的设计师吗？她只是有些年轻，心高气傲，而且你说的话我们也都听进心里去了。我们下次一定及时改正。这不是过家家，还有下次吗？还有机会吗？我们瑞华的产品是要成批生产的，样品有一点的不对，那后果就不堪设想。你看这次停工，那就说明这个问题不是个小问题，可能会毁掉镶嵌组，对我们瑞华也是有伤害，是个大问题。你刚进公司，这是你的第一个项目，你就搞成这个样子，你让我以后怎么相信你？董事长，董事长，我应该尽早去发现问题，解决问题。我知道错了。这个项目不能再拖下去了，这次就按高洁的设计方案执行。高慧，你不是让他盯着工厂吗？慧心系列从样品到成品上市，就由高洁全权负责。是，董事长，我会努力的，不会辜负您的信任。